面团柔软而坚韧，有形亦无形，从阳光、雨露、空气土壤而来，像沸水、烈火、油、盐、酱、醋而去。一块面团的奇异旅行，期待遇见不一样的你。2022新年元旦，我们一起迎接中华面食大会。今天四位馅儿活高手齐聚一堂，中间后传统与创新的较量，四下一张皮儿，包子与饺子的馅儿活之争。沙师弟，那是什么味儿？究竟谁能赢得众位美食品鉴官的青睐？面对突如其来的意外，他们又将会如何应对，赢得最后的厨匠之王？预知后事如何，敬请关注本集《厨王争霸：中华面食大会》。欢迎大家来到《厨王争霸：中华面食大会》。有人说，一团面啊，就像是小麦孤独而漫长的旅行，但是当他遇到丰富多彩的馅儿的时候，就像是找到了终生的伴侣。对于爱吃面食的人来说，他们的组合真的是可以带来无穷的满足感和幸福感。那今天我们这场主题比的就是馅儿活。每场比赛将有四名主厨根据现场抽签决定比赛顺序，四名主厨将分为两组进行以我的拿手菜为主题的自由比拼，每组得分高的主厨将晋级下一轮的终极对决，终极对决的主题将由专业评委决定，最终诞生一位厨匠之王。包子好吃不在褶上，言外之意全看馅儿。中国人吃馅儿，其馅儿必包于皮内。北方人好吃面，南方人好吃米，此说精准，并历史悠久。但是馅儿活却是不分东西南北，众人皆喜爱的吃食。馅儿活的关键在于馅儿，但是有馅儿的吃食并不一定叫馅儿活。当饭吃的有馅儿吃食才叫馅儿活，这是中国人独有的用吃食把祝愿结合起来的产物。带馅儿的食物对于中国人来说，总是有种无法抵抗的魔力。中国人性格在于藏，这与馅儿活的含蓄美不谋而合。今天我们集结了四位馅儿活的高手，看看谁才是那个一馅儿定乾坤的王者。今天比拼的主题就是包罗万象，内有乾坤。首先我们来认识一下今天比赛的四位主厨。我们的四位厨师已经准备好了，那我们给大家介绍一下，看看我们四位厨师今天要拿出什么样的拿手绝活来奉送给大家。我们先从资历非常深厚的陶师傅开始。陶师傅今天来给我们带来的是我们靖江蟹黄汤包。江苏靖江蟹黄汤 包。我是江苏省制作蟹黄汤包的第一传承人。哇，今天您来我们就可以吃到正宗的江苏靖江的蟹黄汤包了哈。所以今天咱们比的可是馅儿活，您这个馅儿，哎呀，听着感觉就要流口水啊，可以好好见识一下。珊珊是给我们带来，我今天带来的是东北的水饺。东北水饺，那这个馅儿可多了去了。今天做什么馅儿？我今天做韭菜鸡蛋还有大虾仁的，因为韭菜鸡蛋呢，它寓意着家乡的味道。那我们来看看这边，今天可以说只有一位饺子，剩下好像都是包子，是吧？您是小笼包。小笼包带不带汤？不带汤。不带汤？对。因为我们今天有陶师傅带来的蟹黄汤包，所以你是不是特地选了一个不带汤？对，我特想跟陶师傅比试一下。哦，真的？对。
有勇气，可以，我等着你的这个小笼包，给我们介绍一下你的小笼包好在哪里。是我们的馅料是精选的五花和前枣，用我们的传统工艺18种酱料啊调好而成的。那我们这三位师傅说完了，张师傅做的跟他们都不一样。对对对，您做的是红枣豆沙的馅，哟，甜口，哎，油黄馍馍，也是一个杂粮皮儿，许多种的杂粮面和到一起，也用的是老肥。那今儿呢，可以说是有甜有咸有荤有素，特别符合我们对面食的期待。那记住我们比赛的规则，四位厨师呢一共将会进行3轮的比赛，淘汰制由抽签来决定出场顺序。接下来认识一下我们的特别来宾。我们的两位特别来宾，刚才大家也认识了啊。这个我们先介绍我们的大师傅啊，高宁大师傅，人称面板司令，是吧？33年的这个从厨经历，高司令，对，高司令，高司令，就这么叫了。大家好，您好。旁边这位呢，是我亲密的搭档，非常亲密，对，能说。能吃，能吃。朱毅，哎，大家好，我是朱毅，欢迎欢迎。刚才也了解了我们四位厨师，还有两位嘉宾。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抽签环节，这个环节来决定谁和谁组队，好吗？好，那我们就四位来自己决定谁先。你来来，陶总先来，陶总先来，来吧。你看这辈分不一样啊，大家这个啊，对，一看就啊，你是优先，嗯。那我拿那个，那抽完签了，你是不是压力大呀？有的，我们就是传承，对啊，那自己，您带来的就是传承，传承，然后我们带来的既有传承也有创新，对对对，那我们这两位小姚跟小孙，好好使出你们的拿手绝活啊。那我们的比赛时间为1小时，好，接下来我们的比赛开始。当创新迎上传统，当朴实遇上奢华，当西北面食碰上江浙面食，创意面案大师张瑞刚将会带来怎样出其不意的惊喜？这个皮直接就剥下来了。传统面案大师陶敬良师傅又将会给我们带来怎样的面食盛宴呢？弄5个1升可以吧？面食之战一触即发，更多精彩内容尽在下节《厨王争霸·中华面食大会》。我叫陶敬良，江苏省泰州市晋江人，今年65岁，从事面点专业45年左右，我现在在晋江市南苑宾馆工作。我们呢，晋江地区江海门户，汉味全湖。我先后获得中国烹饪大师特级面点师、江苏省非物质文化遗产蟹黄汤包制作技艺代表性传承人、资深界注册中国烹饪大师。我擅长制作晋江蟹黄汤包和维扬细点。我叫张瑞刚，今年44岁，从事面点行业20多年。对于馅活，我平常也有一些研究，普通的食材和原料经过加工和搭配，来增加它的味道和口感，从而让更多的食客来喜欢它。今天给大家带来这款黄馍馍呢，从粗粮细做的角度呀，选用了好几种粗粮面，从馅到皮完美结合的一款美食。比赛一开始，陶师傅是颇有将帅风范啊，手中的动作是有条不紊地进行着。我们晋江蟹黄汤包呢，300年的历史，我们这个地方特产呢还要发扬光大。这个汤包呢一定要用高筋粉啊，这高筋粉呢它要劲烈。
这个面呢已经基本上和好了，让它醒，醒了上劲，还要牛。面对陶师傅这个老将，另一方的张师傅眉头紧蹙，神情紧张，这个心中的压力看来不小。哎，当时收签的结果呀，肯定有一点点压力，因为陶师傅他毕竟是非遗的传承人，从经验、从阅历，都比我们要高。咱们加点南瓜泥，白面加一半，这个我们再加点老肥。第一轮要尝的是蟹黄汤包和黄馍馍。好，这个搭配真是千载难逢的搭配。大家都说我们比面食都是应该比包子、饺子、烙饼、馒头这么去比，为什么会单独把这个馅儿活拿出来比一比？其实大江南北啊，都做馅儿，家家户户都做馅儿，但是馅儿呢做的好与坏是跟地域有关系的。这一方水土养一方人，一方食材呢，它就养活一这个一片土地上的人。无论是包子皮儿、饺子皮儿，它终归包的是这个馅儿。这馅儿就是这个食品的灵魂。这个馅里面呢，是老母鸡，这个老母鸡呢不得低于三年的老母鸡。这个螃蟹呢，就是我们当地的，一定要是抹螃蟹。十月的时候，这个螃蟹呢正是肥的时候。它干蒸泡完了以后，这个皮呀、啊，这个皮直接就剥下来了。还有一个，我们就可以过箩，就直接呢拿箩过到锅里边。你看这肉厚，骨小，这是，这就把枣仁过出来了。完了呢，我们再加入一些蒸好红豆，放了两份枣以后呀、啊，甜度就够了。所以中国人吃确实讲究，特讲究。对，你看今儿我们这个吧，一南一北哈，一个是西北的面食，一个是江浙的面食。其实江浙有各种各样的蟹黄汤包。陶师傅呢，他的点放在了就是应季的螃蟹，然后张师傅的点呢放在了健康饮食，以及本地淳朴的传统。对对对。撒一层面过后，拍一下。拍扁过后，马上再好吹，让它醒一下就可以吹皮。这个吹皮呢，一定要吹了要皮子要转，转了呢它边上均匀，中间厚，汤包一定要边上要薄。张师傅时不时地观察对手，发现陶师傅已经将面皮都擀制完成了，而这个时候压力倍增的他有点自乱阵脚。我感觉发挥的还是有点拘谨啊，咱们这个圈里边的人或者是一个单位的人吃，你削着馅儿就香，但是你拿到这儿来，再一个给别人尝的时候，也许就是另外一种口感了。这个干面粉啊，尽量少加，加的多了以后啊，它发酵不了，容易影响成品的口感。它这个本身的两种馅儿啊，四种材料混合成的皮儿，里边还加了黄油，它已经用最大的努力去弥补和另一位选手啊这个传统的非常豪奢的这么一个大汤包的一个差距，但实际上这个差距是很难弥补的。现在呢开始包馅了，一指子呢，就是不能粘的过多，这个皮子很薄，粘的过多呢，它会上面的地大了，蒸不熟，啊，所以这个很有讲究的。比赛时间只剩下最后20分钟了，原本心无旁骛的陶师傅突然停下手中的工作，陷入沉思。然后他做出了一个决定，弄五个一蒸可以的，包五个蒸一下，包五个蒸一下。
一个是十克，咱们一般都是二馅儿是一，皮是二，二比一的比例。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张师傅的神情愈加凝重，但是压力就是动力啊！此时他终于找回了自己的状态。这个就包完了。中国人对这个包在里面的这个馅儿，除了是口感之外，都会寄予一种寄托，情感上，对，思念的，是吧？幸福的，美满的，好像都有什么好的寓意。而且吃带馅儿的东西啊，往往会给人一种强烈的期待感和不确定性。哦，咬下去是什么？一屉里蒸出来的包子，未必个个口感一样。中国人骨子里基因里边这么多年，中华民五千年，中华民族就有喜欢吃蒸出来的东西的这种基因。哇，这个馅儿看着太过瘾了。当到我们晋江呢，就是喝包子，喝汤，喝包子摆在笼里，要轻轻的移，慢慢的给它挪开，快快提，用手快快的拿到碟子里面，先开窗。咬一个小口，很小的小口，最后姜丝皮汁一扫光。张师傅，那是什么馅儿啊？这是红枣和红豆，红豆的红枣红豆馅儿的。但是我发现哈，今天他们两个人带来的都是很传统的，一个咸鲜香的，一个甜口的馅儿，对吧？所以今天我还挺期待。对，哎呦，出来了，对对对，包子出来了。哎，可以做了，可以吃了吗？这就可以做了，这三个可以吃了是吗？这就是给我们做的。来，真美。来，搞一点姜丝。好嘞，这儿香醋在流淌。来，上筷子，上筷子喽。是吧？在和馅儿的时候，那包的时候，那馅儿每包一个包子，它那馅儿都在颤，颤巍巍的颤悠，薄薄的一层皮儿包着里边的汁儿水，在游来荡去的。要提起来，哎不行、啊！我决定这样吃。哦，你看，你上手了是吧？有我上手了。哦，不行，完了，你看，我这个汤就全部都漏了，我只能这样吃了。哦，这样也行，这样也行。对对对对对。没带那个器皿来啊，这么吃这个汤包确实有点。慢慢的嘬。你看，就咱俩这样，人家都没有这样。这叫武吃，我这是文吃。我刚要说这话。行。来，干了这碗汤。对，我们干了，我们干一下。来，贝贝，我们干一下。想起了《西游记》里的片段，就是人参果那集、啊。对，人参果，没嚼就咽了。胆儿兄，吃的是什么呀？胆儿兄吃的有点慢。你等等。上师弟，那是什么味儿、啊？其实过去啊，面食，尤其是这种精致的面食，全部是。就是用来招待贵客、贵宾，对，就是富裕人家才吃得了，对。就是过去要吃个白面啊，这太难了，就跟现在吃个松露似的。是，在唐朝那个时候，家里边能够吃得起这个面食、馒头的，那是都是挺殷实的。太有钱了。刚才您说到这个先蒸后烤哈，说咱们的中国的这个汤包啊，就是包子啊，在国外人家其实就管叫做中国带馅儿的面包。对，所以你看那个英文那个教材里面哈，他说到包子，他确实不会翻译成别的，他就叫包子。对。黄馍馍已经制作完成，欢迎各位评委老师品尝。哇，黄馍馍来了！辛苦了！来，谢谢张师傅。你看这个，来，充分考虑到了我们的饭量啊！谢谢。今天真是一个陶大师，还是有点紧张哈。不要紧张，我会给你很公正的评判，我会吃出你的用心。
香是很香，那是什么香味儿？枣香，先扑面而来的是枣香。嗯，是吧？豆香，红豆的香。这个发的挺透的，但是你看这层还是很明显的，嗯，一层一层的，因为它活了半天，而且咱中间还加了黄油，嗯，是吧？所以它是一个蒸的东西，它在里边的起酥的东西也能发挥很重要的作用。哦，对，你看打开是这样的，嗯，就是这样，还对，就我们叫什么？是有点像那个小蜂窝状吗？对，哎，对，对对对对，蜂窝还行，挺匀。嗯，很多人都知道这个黄馍馍哈，越来越多的人爱吃黄馍馍，但是我觉得传统的黄馍馍跟现在的黄馍馍还是有很多不一样的。它这个非常健康，它在馅儿里边，它在枣里的馅儿和红豆里的馅儿，它能给吸了这些馅儿里的水，它膨胀。膨胀出来这个桂花的香呢，更香了，是本真的香。对，吃完了再是个比赛是吧？对，两种完全不同风格的馅儿做成的面食，嗯，但是必须选一个你们的最爱，嗯，啊，可以考虑一下，看看到底选哪一个，然后选好了写在我们的这个题板上。两位特别来宾的结果呢已经在我手中了，但是我们 A 轮比赛的结果呢要在 B 轮比赛之后才能公布。接下来呢，我们来看看在这一轮我们的美食品鉴官他们是如何投票的。蟹粉汤包呢，它这个工艺非常好，我刚才咬下去一口把汤喝掉，我以为我喝完了，后来发现其实只喝了一半，量很足，货真价实。面食，我觉得筋道是最主要的，就是下去它那个软硬程度，那个筋道那个劲儿是恰到好处，不软也不硬，弹性非常大，加上里边这个豆沙，外边是弹弹的，里边是有这个豆沙是甜的，所以我更喜欢吃这个黄馍馍。那接下来呢，我们开始进入 B 轮的比赛。俗话说，好吃不过饺子。当帅哥碰上美女，当虾三鲜包撞上虾三鲜饺，在馅料相同的情况下，他们究竟会擦出怎样的火花？不曾想，姚师傅还藏有一手独门秘籍。那孙师傅会有怎样的应对？谁能顺利进入终极比拼？更多精彩内容尽在下节《厨王争霸·中华面食大会》。我来自五岳之首泰山脚下，山东泰安。我叫姚传勇，今年38岁，从事餐饮行业20余年。5年前加入天下第一龙，现负责山东大区运营管理。时常参与一线工作，曾荣获2019中国美食烹饪锦标赛包子专项赛第一名，传承创新中华包子文化，为中华民族餐饮文化复兴和社会进步做贡献。我是孙珊珊，一名喜家德的面二，这是我在这里工作的第2920天。我的一天开始了，从温度、重量到新鲜度，每天第一件事情检查新鲜配送的食材，确保限量好吃放心。我工作的店开在写字楼里，需要速度和质量的双保证，午饭平均都是200盘左右的水饺。忙完晚餐高峰时段，我这一天即将结束，下班前再巩固一下总部刚下发的优化标准。这就是我一天的工作，充实和满足的一天。相对于 A 轮的比赛，这两位师傅的状态反差更大。B
比赛刚刚开始，面对镜头的姚师傅显得手足无措，没有办法迅速进入到比赛的状态。比赛的时间有限啊，才在一个小时的时间之内啊，我们把所有的工作完成，有一些紧张。要先把鸡蛋炒出来。好的，我们晾凉备用。今天我们做山东小笼包，那我们现在开始和这一个老面。好，我们和好的面团之后啊，放在一边让它醒发。相比之下，孙师傅举手投足之间尽显自信二字。今天做虾三鲜，然后先把这个面给它和好了。今天带来的韭菜鸡蛋虾仁是非常好吃的，家乡的味道，然后也是咱们中国传统的美食嘛。然后面是需要醒的时间的。那我们 B 轮的两位厨师呢，也现在开始比拼了。两位小师傅，对，小师傅，金童玉女的感觉。是。我其实特别想问你，这包在包子里的馅儿和包在饺子里的馅儿，它最大的不同是什么？就是打馅儿，馅儿是灵魂的打馅儿。其实它包在包子里和包在饺子里，它没有多大区别，就是打的汤多一些。包子的，因为它是，它起码是发了一点的面，对，所以面的质感的要求高于饺子对面的质感。就饺子也要求，但是它可能更讲究馅儿。对。啊，肉是我们选用我们的五花肉，这个五花肉啊，吃起来。它不会像是纯精肉那样，它不会发柴，啊，从而保证了这种小笼包啊鲜香的一个口感。做的是两种馅儿，我们是放的是纯淡水虾仁，鲜肉小笼包的鲜肉馅儿。带着独门秘籍的姚师傅对自己的馅料是信心满满，紧张呢也有所缓解。渐渐的，我看他找到了比赛的状态。这个酱油啊是我们特制的啊，这里边加入了我们18种酱料。我们这一个鲜肉小笼包的肉馅啊，我们就制作完成。面对滔滔不绝的姚师傅，孙师傅丝毫不受对手的影响，只专注于他的手头工作。鸡蛋呢，我们选用蛋香浓郁的谷饲鸡蛋，蛋黄占比高达35%，烧油，煎鸡蛋，好嫩一点就可以放凉备制了。这个小孙师傅呀，这小姑娘不管有眼的不怯场啊，做的一步一步的非常到位。一方水土养一方人，对对，家乡的或者是说每个地域性的代表，它一定是通过食材当地的那个风土人情去透出来的。所有带馅儿的食品，我觉得给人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是过喉的感觉，刹那间噎你一下的那个感觉。我觉得好吃的包子过喉特别爽。这个面筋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啊，我们有揪的或者是切的，有这一个茬一定是朝上或者朝下啊，这样压出来的筋子啊，它才是薄厚均匀。另外我们的标准是五下一个剂子，它要出26的褶，要包出来就是饱满的。如果要是大的时候包出来包子它不饱满啊，小了之后会露馅。包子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一定要走褶的时候一定要匀，这样走出来的褶褶才是比较匀的。到时候收口。好，时间只剩下10分钟，姚师傅始终不忘关注对手的动向，而此时的一瞥让他露出了胜券在握的笑容。我们这个小笼包啊，开锅上笼啊，5分钟，
裱好了之后，我们就可以给它切成条，然后下剂子了。选好的剂子给它压成饼。我们的面皮呢是四下一张皮儿。枣核胀，挖馅儿勺，准备就绪，是时候展示真正的技术了。一分钟，正常这个馅儿能包12个。老板，来2屉包子。好，来2屉包子，姚师傅。先给我们吃的什么馅儿的？三鲜，鲜肉的。鲜肉的。吃包子有一个讲究，叫你要随号的，还是要对香的，还是要加蟹的，是吧？咱们这叫随号，是吧？随号。鲜肉小笼包出炉喽。好的，龙剔条。哇，来这一屉都给你。哎，别，不能，慢点。给大家表演一下，对于包子最大的尊重就是这么吃。味道好极了。好，慢慢吃啊！我们三鲜的也出来喽。嗯，不是，这真的是，哎，这是你说那酱肉包吗？不是啊，鲜肉，这就是鲜肉，鲜肉包，鲜肉。啊、我以为酱油色的叫酱肉包。酱肉是里边就是一颗一颗的肉。待会我给您包肉粒儿的是吧？拇指大的酱肉包。酱肉包它有颗粒感啊。嗯。你别说，这就是我最爱吃的那种包子。嗯，这个。吃了好大好大的身体。山东应该比这个还要咸吧，因为山东人咸口。一样的吧，也是这个咸度是吗？对。完了，我口变重了。怎么能说山东人就一定就是爱吃咸的？山东爱吃鲜的。鲜的啊，咸鲜的。鲜美浓厚。行，就你会说。鲁菜它是汁儿浓。这个姚师傅再稍微多打一点水，它就会更好了，肉馅儿会更圆润，然后它有一些汁裹着那馅儿呢，吃起来呢，它口感会更美，更丰富一些。对，更丰富一些。对，就是吃到嘴里有一点带汁儿。来，对。哟，饺子也好了。饺子这好了。对，韭菜、鸡蛋、大虾仁。啊，三样。您看这个鸡蛋，就是刚才高老师说的这个鸡蛋的处理方法。对，用这个温油给它滑熟，扒散。没错。哎，不用了，我们不用捞了，我吃这碗里的就行了。对。嗯，完全不同的口感。嗯，这里头是一种什么香？韭菜。不是韭菜。没香吗？没有，不是什么香，除了韭菜、韭菜鸡蛋、大虾仁，还放什么？它里边有葱油，这里边有葱油，料油，是什么香？料油的香是吧？好像就有一种香，就是嘴巴过去之后有一种香留在嘴里的那个。对，那就是喉咙能感觉出来，它是香料油。最简单就是用香油，但是可以用炮制过香料的材料油。对哦，油啊，再多给一点儿。要完这个水儿就出来了，到时候包的时候不好包。这个上面腌的这虾仁味儿也不错。然后呢，我觉得呢，鸡蛋再稍微少给点儿，突出那韭菜的那种香，韭菜那味儿很窜的，它和虾是绝配。然后你虾腌得特别好，然后呢就是让那个鸡蛋绝抢了一下，然后呢那油再稍微的多放一点，它呢不能压过主角，它起的是提鲜的味道，那香料油，所以呢哎就是淡淡的油，有一点煮香料油的时候那个香料要少放。我觉得煮的时间好像也不是特别长啊，咱们小饺子煮了几分钟大概。谢谢。三分半，你看真是挺短的时间。多煮半分钟。我觉得要说佐料的话，醋就是灵魂。那咱们如果吃饱的话，是不是该投票？好，我这个真是一个艰难的选择。来，高老师，请。好，现在呢，我们请两位评委给这两位厨师的作品打分，看看两种馅儿的包子和一种馅儿的饺子，他们更喜欢吃哪一个？好，来。结果即将揭晓，
两轮过后，哪两位厨师会进入第三轮呢？接下来我们听听美食品鉴官的意见。今天的这两款产品呢，不管是包子还是饺子馅儿，都特别的鲜美鲜香。那这个皮儿呢，大家就各有所爱了。到底怎么评呢？自己来决定。经过 A 轮和 B 轮的比赛，四位厨师最终的比赛结果就在我的手中。掌声欢迎我们四位厨师登场。见到他们的真面目了哈，刚才一直在忙。先说一下通过前两轮比赛的感受吧哈，我们还是先由陶师傅来讲一讲。我作为呢是江苏省第一，我这文化遗产蟹黄汤包制作人，我能到这个舞台，这是大家这接触交流呢，这个是我心里感到非常的高兴。谢谢谢谢谢谢陶师傅。我们张师傅带来的是一个改良版的黄馍馍，对对对，对吧？馅儿也改良了，皮儿也改良了，对，皮儿也改良了。那我们这边 B 组的比赛呢，是两个超级自信的年轻人啊，一个是姚师傅，一个是孙师傅，饺子对阵包子，包子，走，先说，我们的特点就是开天窗喝鲜汤，包头气，肉鲜香，这是我们鲜肉小笼包的一个特色，包括我们的面皮儿是老面发酵的。酵面能够促进我们肠道消化的一个作用。来问问饺子，我们这个特别漂亮年轻的珊珊大厨给我们包的一款饺子，很多人都特别喜欢。那我们请珊珊来说一下对自己今天饺子的发挥。我觉得发挥得很好，一是选用在面上，再加上对我们擀皮儿的方法，皮儿都是非常的均匀，然后不偏皮儿。大家看出来了吧，岁数稍微大一点的厨师呢都很谦虚，年轻的厨师的风格就是我的就是最好的，所以在馅儿活这个事情上真的很难分王者，但它终归呢也是要有一个比赛的。现在呢，我来宣布一下，经过两轮比赛之后，我们的专业评委和我们的美食品鉴官们，他们更喜欢哪一个。 A 组比赛，张瑞刚师傅做的黄馍馍对阵陶晋良师傅做的蟹黄汤包。张师傅得分4分，陶师傅得分15分，恭喜陶师傅。好，那我们 B 组呢， B 组是孙珊珊做的虾三鲜水饺对阵姚传勇的小笼包，比分。孙珊珊得分7分，姚传勇得分12分，恭喜姚传勇师傅。那我们就接下来有请陶师傅和姚师傅进入第三轮的最终对决。南北两派的包子大师在中轮还是遇上了，面对专业评委临时考验，他们会如何应对？那面对食材的局限性，又会做出怎样的抉择？不知专业评委出了什么样的考题，竟会让两位包大师齐齐放弃包子？不曾想，还是撞上了同款面食。究竟谁能通过最终的考验，拿下本集厨匠之王呢？更多精彩内容尽在下节《厨王争霸·中华面食大会》。接下来进入我们第三轮的最终对决了。我们陶师傅和姚师傅来到了这一轮，在面对老师傅的时候，放心的去做吧。好。那当然啦，这一轮比什么呢？我们食材已经准备好了，在我们的桌上。我们要请我们的高师傅来现场就我们的食材给他们出题。那这么丰富的食材，我给二位师傅出一个题目，叫海陆相会。好，海陆相会，也就是说这里头必须有海里的和陆地上的。那么表现形式是什么呢？由他们俩自己来定。
我也观察了一下食材，我感觉做饺子还是比较合适的。我就是做蒸的。蒸的是吧？蒸什么想好了吗？蒸饺。蒸饺。蒸饺，改做饺子了啊！改做饺子。哎呀，这个你听着应该很高兴，你刚战胜了做饺子的。嗯。那你呢，小姚？我包饺子更是绝活，因为我把饺子留到了最后一轮，我是更有信心的。你怎么知道你就会进入最后一轮呢？说得这么自信。好吃不如饺子，最后一轮咱们就比饺子。那我们石头剪刀布来决定谁先拿，好吗？好，来，石头剪刀布，好，来，陶师傅先拿。虾，直接拿高筋面粉。你为什么要挑这个面粉啊？因为这是我必须用的。猪肉，香鸽。在我们那儿三鲜馅就是虾仁、肉、香菇。胡萝卜，鸡蛋。香葱，好，你来掏韭菜，韭菜拿走了，韭菜、香菇、鸡蛋馅儿哈。那个是什么？盐，你不能用盐了啊。我有一个小小的疏忽，没有第一时间去选盐。姜，好，您不能用姜了，这可麻烦了。主材是应该够了的。大豆油，鱼露，要不要？我就问你。啊，我听听的选。一会儿再说。鱿鱼拿走了啊。不用都拿完，如果觉得够了就可以了。够了就行了，哎。够了是吧？够了是吧？好。好，你够了吗？不够。你还不够啊？我。他的海陆也齐了。好。现在够了吧？不够。还不够啊？这是芽菜。还够吗？我这些够了。接下来最后一轮的规则，时间仍然是一个小时，但是拿走的所有食材，只要选了的必须得用上。好，记住了，不能浪费。最后一局，馅儿活之海陆相会，比赛开始。我现在做一道这个海陆相会，一是用到我们的三黄鸡，加上我们的鱿鱼。好，现在我们先把这一个面先和上。倒计时刚开始，姚师傅又突然紧张起来。挑菜时的张扬气势犹如虚晃一枪。我认为最后一轮实际上姚师傅的难度要高于陶师傅，因为从经验上来说，明显的陶师傅的经验会更强一些。我们一定要选用高筋面粉。因为这个出来又亮又劲道。姚师傅呢，他选高筋粉，当时我就特别诧异，做水饺用高筋粉，我想呢他可能有独到的地方。好，我们醒上十分钟之后再继续揉。中筋，对，中筋粉。通常从专业的角度上讲，这个饺子中筋的面是最合适的。但是那个姚师傅是第一个拿面粉的，拿的是高筋，他拿的是高筋的。也许他那馅里边会有秘密。但是你知道吗？姚师傅没有选盐，我把酱油给他，他不要。陶师傅没有了姜，我把鱼露给他，他也不要。显示一下他的能耐，而且刚才掩饰不住自己的得意，这个姚师傅啊，他在赢了那个。饺子啊，这之后他说其实我最拿手的是饺子。陶师傅风采依旧，做事是有规有矩，认真对待每一个步骤，尽显大将之风。选材的时候大师没拿到姜，我看他就是使劲揉那小葱做的葱水，然后和虾呢剁在一起能够提鲜，当时就想大师很聪明。我还就是想问一下，您为什么会选了一个海陆这么一个主题？您觉得它难在哪儿？选鸡肉，脂肪少，海鲜，它也是脂肪少，像它们要组合起来做馅儿，难度就出来了，怎么找那种度？
就是它那口感。嗯，选材料的时候呢，就考验师傅们对食材的那个认识。认知。对对对对对。嗯，所以作为一个厨师啊，广泛接触各种材料的使用是很重要的，尤其是要参加这样的节目的话啊，我觉得难度确实不小。你看刚才两位师傅，我以为他们都胸有成竹，没想到他们犹豫了很半天，尤其是陶师傅啊，这他们要考虑的事挺多。但是我刚才有两点，我不知道他们会怎么解决。对，你说说。一位师傅没有盐，一位师傅没有姜。盐跟姜，首先啊，这个入味儿。第二，去腥增香，这是不可替代的作用。没有盐的这位师傅好像没有拿任何咸东西。我把酱油给他，他都不要。没准有绝招。对。其实我那个加一点水，由于我要做成泥，它就失去了脆嫩的一个口感了。两种原料的巧妙结合，会给咱们大家提供一个不一样的饺子。切合我们今天的主考题目，就是海陆相会。姚师傅频频看向陶师傅，一边是窥探陶师傅进展如何，一边思考着陶师傅为什么还不和面。肉有筋在里面，做起来它不嫩，再剁细，用绞肉机捣碎。陶师傅始终保持着厨匠精神，切配摆放依旧是一丝不苟。但是另一旁的姚师傅却显得自由洒脱很多。我发现来了以后呢，真的是北方人对饺子的那个爱呀，就是你没有办法形容，那简直就是哦，爱到骨子里。一切皆可饺子。据传，名医张仲景啊，有一本这个医书叫《伤寒杂病论》，里边好像就是说啊，这个人冬天冻耳朵怎么办呢？就包饺子给他吃。说这是什么科学道理呢？就是因为饺子长得像耳朵，所以那个时候的饺子叫饺耳。我们打小的时候，三十晚上吃那饺，三十晚上吃子夜饺，对，是吧？那饺子里还得包洗的特别干净的钢镚儿。初一的饺子，初一讲究吃素饺子，破五得吃饺子，对，招待亲朋啊，保证都得吃饺子啊。像我们有节气的，一到节气的时候也是就开始吃饺子了啊。哎，说到这个节气饺子，确实还挺有历史的。那个饺子宴不就是有一个24节气饺吗？ 对， 对，好像每一个节气可以出不同馅儿的饺子。对， 对， 对， 对，其实呢，就是拿老祖宗留下来这些智慧呢，我们就借助于这些美食，给它呢，就是做得更好，其实做得更有新意。说到这儿，我就又想说一句那话，是吧？传统的饮食文化已经给我们留下了非常非常多。取之不尽用之不绝吃不完的花样繁多的吃法。芽菜啊，它本来它是有一个咸鲜的味道，这一个咸味儿用这个芽菜完全就可以能够做到。好，我们搅的时候肉馅一起搅啊，搅好之后搅匀之后啊，我们再放我们的这些素馅。看我们的馅儿，绿的、白的，看上去就有食欲。对于馅料的调配，姚师傅有着自己的盘算，这个微笑再一次浮现脸庞。对于这个我看到的这些食材，都是我们经常用的这些食材，啊，随意的去搭配，我认为我还是胸有成竹的。由于食材的有限。我们以前就是胡萝卜不放的，因为馅料这个里面呢，用胡萝卜水分不够充足，对我也是一种说一种促进吧。我们这个饺子面呢是烫水打花，冷水把它和好，这个面呢要和成像雪花一样的雪花面，因为饺子皮啊它不愿意走形，吃的嘴里很柔软的。
姚师傅借着擦盘子的功夫，默默聆听着这个和面的技巧，听完后感觉他深受启发。陶大师做那个蒸饺呢，要说起来，他那个面儿啊，跟丝绸一样，挺棒的。我们比赛时间有一个小时，我们在家里做饺子的时候啊，有可能说时间允许，我们可以说多揉几遍，多醒一会儿啊，这个面的口感会更爽滑，更筋道。你想吃什么？哎呀，就是往这一坐就行。就想动筷子是吧？哎，对对。哎，我们现在去看看吧，看看两位厨师进展的怎么样了。好。高老师，您看他这现在是不是揪得很费劲啊？哎，看着都，我觉得我都揪不下来。高筋。你是特意选的高筋啊？对。嗯。关键是高筋粉做出来的水饺，它会更筋道。然后我就想知道那馅儿里的咸味儿来自于什么？里边你看不出来了，对吧？啊、我们这一个芽菜、芽菜，原来是这样，芽菜我好不容易挤出来一点汁儿。你看，你看，陶师傅放盐放的这大刀阔斧，放给你看，就放给你看，越说越放给你看。陶师傅，这有多久没上手了？快20年。快20年不上手了。哎，对。手生吗？现在觉得？还好。你看今天这比了大半天了，挺辛苦的。嗯、对。陶师傅手有点抖。哎，我能想象出的最合适的海陆结合的就是这种馅儿。对，就是我也认为是这个最常见和最期待的，对吧？对，如果单独是虾呢，那么它的加热时间就要控制得非常短。短。那、有了猪肉在里边呢，它们互相有一个互补。对。这个饺子呢，因为呢，刚才包的时候呢，馅太多，皮稍微破了。如果一蒸的话，就它就要散了。比赛呢比较紧张，一是来学习，第二在中央电视台，心里有一种压力。对于我们还有4分钟时间，我们下锅，然后我们饺子蒸好煮4分钟。山西蒸饺，评委李章。我们的水饺出锅喽！来，姚师傅上饺子啦！哇，醋都给配好了，这个太贴心了。好。现在我吃到这个馅儿的滋味啊，超出了我的想象。嗯，馅儿挺好吃的，确实调的这个味道没有盐的情况下，肴肉真是挺棒的。哇，第二波蒸饺。哎呀，辛苦陶大师啊，辛苦您了。哎，我这么大饺子，来来来。嗯，您这个馅儿真结实。是，您看您这个颜色，绿的，粉的。橘色的，它色彩特别的鲜艳，但是就这个馅儿确实咸鲜度，它没有刚才那个姚师傅的馅儿的咸鲜度好吃。您知道它这个馅儿它赢在哪儿了吗？这馅儿，它赢在它没有浆，它能让它不腥气。我吃完了，来思考一下，给我一个结果。谢谢您高师傅。好，现在我们两位特别来宾他们的结果已经在我手中了，那我们美食品鉴官们他们是如何认为的呢？去听听他们的意见。海鲜的味道很满很丰满，汁水很浓，它里边呛的这个青菜呢还保持着青菜的这种脆爽。个人认为啊，第一个姚师傅的这个水饺是不错的。这个蒸饺呢，首先它造型上很美，里边的这个馅料呢也很扎实，
吃出了那种馅料活的那种口感和肉感。要说口味哪个好，真的是萝卜青菜各有所爱，所以要说比馅儿啊，真的是有太多太多的馅儿可比。谁会是今天的厨匠之王呢？欢迎我们的两位厨师还有每位特别来宾。在这个交流的平台呢，我相信各位也有所收获。我们还是先请两位厨师做一下最后的这个感受分享吧。来，陶师傅，这次活动呢确实不错，值得我们学习。那姚师傅呢？通过今天一天的比赛吧，让我受益是匪浅，继续精进，把更好的小笼包带给咱们大家。好，我们来看一下最终的结果。陶敬良师傅蒸饺对阵姚传勇师傅的水饺，比分为11-8，恭喜陶师傅。差距很小，差距很小。对，小杨非常的棒，也很厉害啊！来，祝贺您，祝贺您，祝贺我们陶师傅，祝贺祝贺祝贺！来，您中间请，为我们今天的厨匠之王。嗯，好。来，我们有请我们的高师傅来给陶师傅颁奖。陶师傅辛苦您啦！谢谢。来来来，您这边。整场节目下来，我们问的最多的问题就是为什么要把馅儿活来做一期节目。实际上吃了一天下来，我会发现呀，当面遇上馅儿的时候就是好吃。下一期呢，我们将会迎来馍与饼之战，一定让你吃到顶。下期我们再见。明日将迎来馍与饼厨匠之王争夺赛，四位大厨一决高下，谁能获得最后的胜利？相似的饼的做法竟然大相径庭，传统的馍又将迎来怎样的创新？现场突发状况，他们又该如何应对？我们抓紧时间赶紧弄，一点思路都没有。更多精彩内容敬请期待明日厨王争霸中华面食大会。